我之前有个朋友，他爱做梦。那现在问题是，他把我们身旁那些人都拉去，等一下买神像、养鳄鱼、做回收，还卖古董了。问题就是，根本都没赚到钱，反而变得越来越穷。那不就损友？其实现在回想起来，跟他一起那段时间，蛮开心的。我来去找你吃排骨汤，这排骨汤啊，小骨汤啊，过来当鸡汤呢。后来才明白，真的蛮开心的。我对你有多依赖，只凭我自己一定撑不到现在。我遇到的难关，你总抱在你身上，好像忘了谁更多才多难。早已习惯你给我的心安，只要你在天就塌不下来，忘了原来你也会离开。现在才知道你是我能够不放弃的原因，和你说好永远不再让彼此担心。啊，你在照顾阿公那么辛苦，啊，你不顾好你自己，以后我要照顾你。有事告诉我，我要去看医生哦。没有你回应我的快乐和伤心，何必快乐伤心？你要孝顺你妈妈哦，你妈妈哦真的是很孝顺阿公呢。她所以不用孝顺你了。现在才知道你是我能够不放弃的原因，因为和你说好永远不再让彼此担心。现在才知道你是我活得不孤单的原因，没有你回应我的快乐和伤心。好像可以找到你和我现在就是你要说啊，那我跟着你，你们叫个人怕我为当我的阿妈既然够得叫过我终于再没有什么能被夺走。现在才知道你是我能够不放弃的原因，因为和你说好永远你干咩后悔？我继续等啊，上跟下待定啊，就是啊，你是做外交的呢，啊。